后来，这个拜六8月23是第2波的罢免投票。来看新竹县是要罢免国民党的立委林书明，罢免团体早起一透早分3个线路伫个路口来催票。若反罢免这边，立法院长韩国瑜是陪林书明车队扫街，话讲团结就会当天下无敌。一起反恶霸。立法院长韩国瑜穿西装、甲内裤带，伫咧炎热天，和国民党立委林书明做伙车队扫街，不断向支持者的手底去甲大家拜票。佮伫咧胸坎头前拍一个叉，展现反罢免的决心。支持者嘛来热情回响。在林书明委员的身上，可以明显看到客家子弟这种忠义的精神。立法院长韩国瑜向乡亲发声，今日透早到新竹支持林书明，佮一摆讲团结就天下无敌。大罢免是不公平、不正义，大罢免是政治的独裁，台湾民主的大后退。只要客家乡亲团结，可以说天下无敌。随823罢免投票时间到达算日，罢免方嘛继续讲陆战。罢免团体成员徛伫咧路口，举旗仔向经规个驾驶宣传。今日透早嘛无用试试，伫咧德北、德东3位路口催票，争取更较侪选民小听。若到坐镇的立营立委，嘛搁一摆讲向问政的表现。立委里面的倒数10名，那他后来回应的方式说，他有来开会啊，出席率100%，他是出席签了名之后，没有发言，没有审法案，没有审预算，这个都是公都盟公告的。面对点名，林书明18号嘛回叫，反分用做妖言的方式挖乌，无创意，上空上芳，误导大众，强调家己推动法案，争取建设，两边互相相结。若随823罢免存无几日，罢免和反罢免，两边交锋嘛愈谈愈烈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